近日，山东多地严查货车驻车空调的新闻冲上了热搜。我看到之后，真的太高兴了呀！因为这件事关系到咱们超过1000万名的货车司机朋友的福祉。现在这个时间点，我相信有不少人还搞不清楚怎么回事。简单来说，就是在山东，如果你给自己的货车加装了驻车空调，那就会被交警罚款2000元，并且强制拆除。而且这样的情况已经不止发生1次2次了，甚至成了当地的常态。私自安装驻车空调已经被视为车辆的违规改装。好家伙，这不就是明着欺负人吗？咱们都知道，在夏天的时候，货车里面有多热，没有驻车空调，那基本就等同于独行。但是要安装原厂空调呢，不仅贵得离谱，还要增加大量的油耗成本。所以对于很多靠辛苦拉货赚钱的司机师傅们来说，安装驻车空调几乎是唯一的解决方案。驻车空调能在车辆熄火的情况下提供制冷或制热服务，其耗电量非常小，只需要几个小时就可以充满。可以说，驻车空调几乎完美地解决了广大货车司机朋友们的休息问题。这么好的技术产品，谁买谁用谁舒服，本来应该是双赢的结果啊！结果呢，就被一些地区的某些用心良苦的政策给整出事了。2024年，山东青岛的卡车司机李强就因此吃了2000元的罚单。后来这件事情被媒体报道之后，格力公司也站出来发声，力挺司机朋友，呼吁相关部门能出台更加人性化的政策方案。其实这个问题的根源还是在于我们目前对驻车空调缺乏统一的认证和标准。国外很多高端的重卡都会将驻车空调作为出厂的选配，比如美国著名的高端卡车肯沃斯卡车，他们的驻车空调使用的都是来自德国的 Dematic 品牌的空调系统，而且安装上之后就跟汽车座椅一样牢固可靠。所以我个人的意见是，对于我们这样一个货车大国而言，我们需要的不是简单的禁止，而是通过安全认证的方式，把驻车空调纳入国家认证目录中，让大家都能用上合规的产品。只有这样，才能真正实现多方共赢的局面。毕竟我们的目标从来都不是为了罚款而罚款，而是为了更好地保障人民群众的生计和发展。